嗨，大家好，我是坦平树。今天是2025年1月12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诈骗。因为最近关于诈骗这个话题比较多，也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关于电诈，咱们也聊过好几期。根本原因是缺乏一些基本的教育、基本的逻辑，所以我们才成为一个电诈的乐土，才成为一个电诈比较繁荣的、比较容易收割的一个地方。全世界都有电诈，俄罗斯有，乌克兰有，美国、加拿大都有。但是像我们这样，就是下这么大力气去打，完了还成了这个电诈的主要目标，这确实应该是在世界上是独一份。也就是我们这种电诈肆虐还是有这个根本原因的。我在以前就说过了咱们互联网上有个梗叫中国人不骗中国人。实际上事实是中国人专骗中国人，或者华人专骗华人，或者是华人专骗中国人。这种例子，这种报道比比皆是。就无论你身处何方，你即便在美国，那也是华人骗华人。昨天晚上直播的时候，有个网友告诉我，很多昨天晚上直播的人恐怕也看到了，他的家属就被人骗了，说他家属在网上兼职做手工，人家给他报酬，他可以提现，后来他就提不了现了，恐怕有1-2万或者2-3万块钱在上面，提不了 APP 就让他再往里充钱。反正有个说法，他家属也往里充了钱，还提不出来，后来要他再充16万。昨天直播的时候我就说这肯定是诈骗，不用说太多，这一听就是在诈骗。结果今天我在网上就看到一个新闻，这个是江苏城市频道荔枝视频播的，跟这个网友说的是一模一样。这个视频说江苏的徐某与他人在境外成立公司，从事电信网络诈骗活动。该公司以添加微信做手工活领取报酬为诱饵，让被害人下载兼职 APP， 使用诈骗话术，设置虚假刷单任务，诱使被害人充值，从而实施电信网络诈骗。经统计，他们共诈骗陈某等50名被害人，共计1200万余元。大部分被害人都是网络上找兼职的女性。大家看视频。2020年11月，徐某与他人在境外成立公司，从事电信网络诈骗活动。该公司通过添加微信做手工活领取报酬为诱饵，让被害人下载兼职 APP， 使用诈骗话术，设置虚假刷单任务，诱使被害人充值，实施电信网络诈骗。当被害人充值小金额的时候呢，这个充值金额是可以返现的。但是当被害人充值大额金额的时候呢，可能后面就出现无法返现的情况。2020年11月至2022年7月间，他们共诈骗陈某等50名被害人共计1200余万元，大部分被害人都是在网络上找兼职的女性。2022年以来，检察机关陆续受理该公司系列电信网络诈骗案，提起公诉22件，86人。2023年1月至2024年10月，已判决21件，84人。涉案被告人被判处有期徒刑6个月至7年不等刑期，并处罚金。全案共计追赃完损540余万元。提醒大家，在做网络兼职工作时，对于先充值后返利或者要求垫资做任务的这种工作模式，要高度警惕。因为这很有可能是诈骗分子设置的陷阱圈套。这个关于诈骗咱们说了很多了，一个是贪，一个是恐惧。那这个典型的就是贪婪，利用的你害怕失去，你已经干了活了，你小钱他给你，刚开始几块几十块恐怕让你提，等到你相信了，这就像钓鱼打窝一样，那现在撒饵，有舍就有得，建立信任。一旦你相信了之后，后面他就开始让你充值了。当然这个说法也很多，但他的话术，他这个套路也很多。等到你第一笔钱投进去之后，你为了救你这第一笔钱，你还得往里搭第二笔；你为了救你第一笔和第二笔钱，你还得往里搭第三笔。那个犯罪分子利用的就是你这个心理，就让你不断的加仓。你要不加仓，你前面都没了；你要加仓，你越陷越深，就这么个简单道理。所以遇到这种情况，第一时间赶紧止损，第二马上报警，就2个做法。当然，如果你要有水平，你把诈骗分子给稳住，保持联系，让他对你将计就计，让诈骗分子信任你，让诈骗分子感觉到你还没有察觉，你还是被骗的状态。这个时候你去报警，给警察留下更多的线索。其实这种诈骗应该很好管理，不是说很好管理，你要彻底管理了也可以。这个里面就涉及到一个充值，大家都知道，充值里面涉及到支付，支付是有通道的，是有牌照的，不是谁都能做的。所以只要有关部门从这儿下手，谁提供的充值通道就抓谁，负刑事责任，直接抓起来。全国有支付牌照的不多，
发现一起抓一起，保证这些做支付的人不敢跟这些违法分子合作。实际上我们现在诈骗为什么这么丛生，就是这么横行。咱们说的根本原因之外，咱们还有一些比如说这个细节。根本原因当然就是洗脑教育，让每个人都像猪一样的好管理，让你只会感激。也有一些技术问题，技术你比如说你电诈，你要用这个电话卡，你要用微信联系方式，你说这些东西要想把它断掉很容易。你想想口罩期间什么叫它的时空伴随，各种精准的帮你做标记，说你是阳性或者是什么疑似红码绿码，那是怎么做到的？为什么这些真正的诈骗分子你做不到呢？就是想和不想的问题，涉及到利益链条太长。你比如说刚才说的所谓的下载兼职 APP 刷单做任务，这个涉及到充值，里面就涉及到支付。有人说汇款没关系啊，你汇款现在银行都是实名制，对吧？对方接收的卡号是什么，名字是谁，直接抓人。数据人工智能没有用在该用的地方，但这是技术上能解决，来看主观上愿不愿意解决。我昨天节目说了，我们也不能指望别人，你指望着环境改善，你指望着别人素质提高，那都是不可能的。所以不如要求自己提高警惕，战胜自己的贪欲恐惧。但是归根结底还是脑子有问题，对吧？有的人他脑子就是有问题有病，他应该去医院看一下，但是他不知道，他以及他周围人以为他正常，但实际上他已经不正常。最近我关于李医学，江西南昌李医学那个节目，在油管上面就有很多人评论，我看那些人评论就知道这些人脑子是有病。就是我是劝他，到现在为止还认为李医学是受迫害，你真的应该去花300块到最近的一个3甲医院去进行正规治疗。你应该不要等到以后，等别人报警把你送去，那就被动了。这东西越早接受正规治疗越有益，越容易取得好的预后效果，这个是真心话。到现在为止还在认为李医学受迫害，就这些别有用心的人，就这些人在网上坏的是搅浑水。当年铁链女的时候，有多少人在那儿非说这个女的是四川什么一个什么走失的什么被拐卖的一个人，像这种应该把这背后的这个黑手要查出来，到底是谁造的谣，应该把这人抓了，这事不了了之。就是铁链女那个事情造了多少谣言呢？最后都是不攻自破。李医学这事也是的，还在里面造谣言。就很多人脑子有屎，你他妈就知道从李医学的角度看问题，你不从他邻居的角度看问题。如果这么一个人住在你们家楼上或住你们家楼下，你有想过吗？或者跟你住对门，就这种人他为什么会有这个想法？实际上他是自己被人骗了，他本身就是个大宝贝，他就是易骗体质，自己不知道动脑筋去想一想，完了他也接受不了你的分析。你的分析只要符合什么警情通报，他认为你就是洗地，你就是大外宣，你拿了钱。就这种傻叉，他没送到缅甸去，那就是个例外。他本身也是个被骗者，他离这个被送到缅甸就差一步，差个合适的机会。你别看他在美国或者在加拿大或者在什么地方，回国就是个小粉红，出了国就是无脑黑。网上这样人多了去了，这就是我们的基本盘。这就是为什么华人骗华人骗中国人，因为这样的人你不骗，你觉得叫暴殄天物。这样人你不给他发币，你不让他买能行吗？这样的人你让他手上拿那么多钱，那是祸害。所以要发币，要让他们捐款，没毛病啊，挺好的。这样人你不割不行。在美国美加边境大瀑布，尼加拉瓜大瀑布还是尼亚加拉，反正我名字忘了啊，一个大瀑布，我在那排队。出过国的人都知道，你只要在那一排队，马上来一群老太太，手上拿个东西在那儿给你叨。我对这个本来没有什么态度，我在98年、97年我也见识过，对吧？大家知道吧？97年在学校里面，这个是非常火的，跟现在跳广场舞和集体舞是一样的，到处一群一群的老太太在那儿，对吧？现在你只要一出国，你比如你到泰国或者是美国，华人比较多的地方，都在有人在发这玩意，你不听，但是他非得在那跟你说，那非得跟我说，那我就问他，因为我前后都是白人在那排队，我就问那老太太，我说你为什么不跟他说呢？是你们保佑不了他吗？你们只能保佑中国人是吗？众生平等，那怎么到你这就不平等了？就白人你不保护，那旁边还有黑人你也不保护，你就保护中国人，他无言以对。我有缘，那你跟白人就没缘是吗？你跟我有缘，他站我前面一个，或者就到我这有缘，到他那就没缘了。你这摆明了是歧视。你最起码的评论的人，就是留言的人，你连最起码礼貌都不知道，这就是要求同存异。如果你觉得说的不对，你说你的理由，你把信息全筛选了一遍，对你有利的，你专挑那种就经过剪辑的，或者是叫什么以讹传讹的，你专挑合理的论证、合理的推测，加上你合理的这种社会阅历的丰富的社会阅历，你自己的判断你没有，只要跟你说的不一样的，那都是大外宣。那对你宣传有什么用啊？你这个傻叉，我要你信我有什么用？太把自己当个葱了，就你啥也不是，就我都不需要你来看我这个节目，你有多远走多远。
就太把自己当回事了。你在我这没有任何价值，跟你不一样的就是大外宣，对吧？这都是脑子有病。这种人如果自己清醒，应该花个300块或者花点钱，找一个最近的3甲医院，去把脑子查一下，这是对自己负责任，对吧？如果有亲属带着他去一下，不要酿成大祸，不要这个病越来越深，完了你再去管，那晚了。还有说特朗普的，那对川粉来说，你要不跪着在那给特朗普磕头，那你都是不敬，这都是一种病态。我一再说，我清楚的记得那个湘西女教师闹得多火，多少人在那儿造谣，最后还不是证明他是有病吗？人家现在归隐了，找个地方安稳过日子去了，他就好了。如果你连一个精神病你都分辨不了，你刚开始分辨不了可以理解，因为你的阅历比较差，你就是个傻白甜，是个大宝贝，没关系。如果这么多人给你分析，把那个事实一条一条给你列出来，你还认为他不是精神病，那只能说明你是精神病，这个能成立吧？所以这样的人不被骗没有天理，该被骗。还有骗局，正好今天一把讲了，这个是央视新闻频道报道，说骗子称花2.5万能化解10万债务。一般的这种情况都是做不良资产，你手上有别人的债权，你把债权转让给我，10万的债权给我，我给你1万，给你5000。前一阵子不是恒大的债权还拍卖吗？什么2个亿的债权从1块钱拍起，做不良资产，一般是这么做的。但是这个骗子是反过来的，他找的是债务人，你欠人10万块，你给我2万，我把你10万给你铲掉。这个是央视报道说，近期宁夏警方公布一起以2.5折化解债务为名，非法吸收公众存款的犯罪案件。据了解，有中介机构专门针对信用卡贷款的逾期客户，以解债为幌子，通过伪造资料或者恶意投诉等方式，来与银行协商停息挂账、延长还款时限或申请减免政策，大肆收取债权人、欠债人化解债务的服务费。警方表示，这种解债手段正是利用了很多债务人急于还款，又对相关政策法规似懂非懂的心理。大家看视频。去年6月，银川市公安局金凤区公安分局接到辖区多家银行提供线索称，有中介机构专门针对信用卡贷款的逾期客户，以2.5折化解债务为幌子，通过伪造资料或者恶意投诉等方式，来与银行协商停息挂账、延长还款时限或申请减免政策，大肆收取欠债人化解债务的服务费。经过我们走访调查、分析研判发现位于银川市新沁区某写字楼的丰民公司伙同广律公司肆意歪曲国家有关不良资产处置的政策，以缴纳2.5折资金在6至18个月内免除债务为诱饵，通过收取解债费、发展代理商的方式在银川及周边地区变相开展非法吸收公众存款活动。涉案公司宣称，欠债人只需拿出自己欠银行钱款总数的2.5折，他们就能想办法在一定时间内帮着免除债务或者利息。民警经过进一步调查发现，犯罪嫌疑人在全国多地设立了控股子公司和分支机构，面向社会变相非法吸收资金。警方调查发现，犯罪嫌疑人除了向欠债人收取化解债务服务费之外，还通过招商会、发展代理商等方式将业务发展到全国各地。主要有2种模式，第一种是向负债人收取化解服务费，另一种则是拉人头。比如有人来咨询化解债务业务的过程中他们会忽悠群众做代理，并且承诺按照业绩给予奖励。犯罪嫌疑人还制定了代理商佣金制度，累计在全国发展超过2万名代理商，收取了2000余万元的代理费，向5000余名解债人收取超过2亿元的解债服务费。经过初步的调查，广律公司非法收取的上亿元资金中大部分用于了代理商的佣金和经营开支。去年7月24号，宁夏、深圳警方联动，在银川和深圳等地同步收网，一举抓捕犯罪嫌疑人16名，查扣冻结涉案资产1亿余元。犯罪嫌疑人交代，他们大肆鼓吹的解债手段，其实是利用了很多债务人急于还款，又对相关政策法规似懂非懂的心理。在此骗局中受害者均为信用不良的负债群体，多数负债者负债近100万，少的也有10-20万元。绝大多数人抱着侥幸的心理，以继续举债或者信用卡套现等方式筹集资金，向广律公司支付所谓的解债费用，这使他们旧债未消又添新债，债务情况进一步的恶化。警方表示，
犯罪嫌疑人以化解债务纠纷为由，向参与人收取高额服务费、咨询费、保证金等行为，已涉嫌非法集资、诈骗、传销等违法犯罪。这些所谓的借债公司在工商注册范围内并没有借债的项目，借债公司是严禁注册的。广大群众应该擦亮双眼，提高警惕。解决债务债权纠纷应该通过协商、调解、仲裁、诉讼等合法方式，不受所谓的借债机构蛊惑，也不要为高额回报所诱惑，不向所谓的借债公司交纳服务费或者保证金，避免自己的债务情况雪上加霜。目前案件还在进一步侦办中，相关追赃完损工作正在全力进行。这个也是利用人的贪，你欠别人10万，你想2万块钱了事，这不就是贪吗？利用你的贪骗你钱。我为什么说这个呢？咱们晚下这个经济形势越来越差，难免有很多人会陷入债务纠纷呢，债务危机。有的人就喜欢铤而走险，有的人就容易被这样的骗。你本来欠别人几十万还不了，这边还得再给骗子交个几万块。记住了，如果实在不行，你没有办法分辨，你记住一个法则，黄金法则，就是让你付款的时候，你等24小时，拖24个小时，以拖代变。你拖着24小时，恐怕事情就发生变化。等你拖了24小时之后，那些骗子所说的恶劣情况并没有发生，你再拖24小时，就是你付钱这个权利在你手上，你付钱的时候你就拖24小时，再拖24小时，以拖代变。你要记住了，时间是站在你这边的，你要比骗子更有耐心。你就这一招就能化解所有的骗局，只有骗子最着急。你要了解骗子的心理，骗子是看到这个鱼，就像你钓鱼一样的，你看见那个鱼过来咬钩，它也不咬，它又在那晃悠，它也不过来真咬，有的时候咬它不咬实，它没有把钩子吞下去，它只是吃钩子边缘那些鱼饵。这个时候钓鱼的是最着急的，所以你只要把握最后一关，你就死活不给钱，到给钱的时候就拖，骗子十有八九就会露出原形。最主要的还是控制自己的贪欲，控制自己的恐惧。随着这经济形势不好，这个骗子肯定是越来越多，因为赚钱不容易，赚钱难，所以大家都去行骗。越来越多人发现不骗白不骗，骗了也是白骗，这么好骗，为什么不去骗一把？所以越来越多的人会这么干，铤而走险，因为他找不到工作，他没有正经事干，所以会各种各样的骗局就会应运而生，五花八门。我们以不变应万变，不管他骗局怎么变，你牢记，让你付钱比登天还难，对吧？让你转账那是不可能的。比如说胡适吧，是个最大的骗局，至少到目前来说啊，以后是不是咱不好说。现在它还是个骗局，那对骗局一样的，你24小时之后再转账，你隔一天再转，隔一天之后你看一看，再隔一天再转。如果你老这种心态，10月8号上吊线、上引线，他就不可能套住你。那天气氛达到了鼎盛，那个什么经济学家说开盘即收盘，涨停收盘，多少傻子被忽悠了，提着钱往里冲。抢筹码，那天冲进去的人到现在不要说解套了，伤痕累累。所以说别的环节你分析不清楚，你把握不住，那你就严防付款这一关。最后我再说一下，认为我是大外宣的，你就可以出门左转，爱去哪儿看去哪儿看，不要在这儿耽误时间。如果那些什么川粉，你也赶紧换地方。接下来川普这4年，我有可能评论川普，对你的身体不好，把你气出病出来，不太好，这是预警，提前告知，勿为言之不预也。我看还有人留言，从什么铁链女，从什么唐山打人，一大堆的，他居然从那时候看起看到现在，他还认为我是个大外宣。你说这他妈最好是找个正经的专家看一下，你这是病得不轻。为什么说病得不轻？你没有基本的逻辑嘛？你要是知道我是大外宣，你就不看，你不应该天天跟着后面看，你这不就是易骗体质吗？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